我们没有连线的渠道了。就是因为自从那个说他是妈宝男后，我们全部取关了，我们再没有通话。80度以上，你疯了吗你？80度以上的怂蛋包。我们没有连线的渠道了。就是因为自从那个说他是妈宝男后，我们全部取关了，我们再没有通话，让他自己。我觉得对孩子，对男孩子也要尊重。我们没有任何通话了。我也不参与，我所有知道的事情，像天法师都是在网上知道的。是的，从来他没跟我说过半句他的委屈。对，从来没说过。签这个协议，所有的花这个钱，我一点都不知道。而且这个钱，大家学过公司法。不是公司的半分钱。对。如果他挪用公司钱，他就刑事犯罪了。所以呢，这是人家汪小菲自己有公司，自己这十几年努力，他的 S 虎跳，都是在盈利的。是的啊，所以呢，人家在麻溜记啊，人家也不分红，人家从来不在公司报一分钱。是的啊，只是拿一个几千块钱的，好像是一个基本工资。所以呢，大家呢不了解情况的时候，不要乱说话。我们家小飞，他这不说爱新觉罗汪吗？种好啊，骨子里就是血脉。我们不是宣传，但是他的血是蒙外，就是他从一开始就是杀猪盘。我早看出来，结婚第一天我就看出来了，真的骗你是小狗。等我慢慢唠，我第一天怎么看出来的？我就早就知道他们是杀猪盘。这年仨，小飞太善良，一个人太有情，一个人太无情。小飞真的是太爱这个家了，他做梦没想到给他下这么一个大套，太欺负人了，对吧？好几辆车让一个克罗亚的一个老糟头子开着，酒店两辆，家里头保姆车、跑车，大吉普，现在谁开着？聚光头，凭什么呀？